1997年9月14日，在马里兰州举行的埃塞克斯航空开放日上，美国空军的一架 F-117 到场助兴，这也吸引了成千上万的观众来到现场，希望一睹 F-117 夜鹰的风采。表演开始，一架浑身上下涂成黑色的 F-117 首先低空通场，从观众头上一掠而过。 接着，这架 F-117 水平绕了一个大圈，再次向反方向飞过观众区 ，F-117 就这样不厌其烦地飞着。期间，它既没有展示大角度的垂直爬升，也没有小半径水平急转弯，只是单调的直线飞行，转弯再直线飞行。这与现场观众对它的期望值相去甚远，人们私下不禁纷纷议论：这哪里是飞行表演，分明就是来打酱油的嘛！ 不过，看在是第一架隐身战机的面子上，观众们并没有发出嘘声，还是耐着性子继续看下去，希望 F-117 能给他们带来一些惊喜。而他们马上看到的一幕，相信足以令他们终身难忘。只见这架 F-117 再次飞到观众面前，与前几次不同的是，这次 F-117 向上带了一些坡度，似乎是要做一个向上跃升的动作。 就在观众满心期待的时候，飞行中的 F-117 突然尾部冒出一团烟雾，两侧机翼几乎同时发生断裂，紧接着飞机机头也与机身分离，空中解体后的 F-117 就像一块硬纸板一样飘飘忽忽地坠向地面，最后砸到一户空置房屋的顶上，随即爆炸起火。 事故中，飞行员在第一时间弹射逃生，而地面有十几个人受碎片波及，受了轻伤。经过长达一个月的调查后，美国空军得出结论，这是一起因维护不当造成的飞行事故。调查显示，在机翼结构支撑组件的39个颈部件中，有四个在1996年1月拆除和重新安装时，显然被漏装了。 当本身就不算坚固的F-117飞行动作稍微剧烈的时候，机翼就从未安装颈部件的部位断裂解体了。事实上，作为特殊战斗轰炸机的 F-117， 机动能力极差，是牺牲机动性换取隐身能力的极端典型。